震惊长安第一拳。会牵挂的叫亲人，会回去的是故乡。等俺这拳头砸下去，有人可能会变废柴哦。同情很廉价，别用可怜的眼神瞧俺。哇，简直就是在违法的边缘试探嘛。梦想什么的不重要了，那里还有等着俺的兄弟。今天输了，明天也要卷土重来。打个赌，阴险的敌人永远不敢来场堂堂正正的对决。你的骄傲不堪一击。哇，堪比老几的黑暗料理，拿俺试毒吗？流浪的，伤痕累累的虎，黎会照顾你的。可你连做饭都不会呀。俺这样的废柴也懂得有所为有所不为。打个赌，这家伙做饭贼难吃。眼泪不知不觉流下来，心里燃烧着的是长城的篝火。输了就得认，挨打要立正。比你的料理更恐怖，比明的占卜更致命，比星的棋盘更惊天动地，唯有俺老姐。打个赌，你将后悔自己的无能，后悔无法拯救长城。打个赌，小矮子通常都扮演领便当的龙套。打个赌，你的人生观会被俺的拳头颠覆。怕死，怕回不去，怕忘记长城下等着俺的兄弟。打个赌，俺们从来没见过，俺不是你认识的那个人。胜负心强烈的家伙，有人还能理直气壮生存，因为缺少灵魂。连厨子都没有，真是个冷漠的组织。眼泪不知不觉流下来，心里燃烧着的是长城的篝火。谁建造他，谁守望他，谁在他身畔长眠。老虎不发威，当俺是病猫吗？俺终究太无能了。